这边我要介绍怎么样来新增一个 Android 的 Activity。所谓 Android 里面的 Activity，实际上它就会是一个画面。所以，当我们之前一个建出一个第一个画面之后，你以后要建其他的画面，我们就用这个方式，用新产生一个 Android Activity 的方式来产生其他的画面。首先，我们就打 New 之后，里面选 Other，然后。在 Android 里面底下选 Android Activity，它就会 New 一个 Android Activity，然后它会问你要什么样的 template，那我们就选择第一个空的 blank，然后你点 next，之后要取一个名字，你这个新的 activity 叫做什么名字？那我们这边就设一个 Display Message Activity，依照 Google 里的 tutorial。来选这个名字，之后呢，他要设定你要怎么触发这个画面。那我们是希望在按 button 的时候，按 send button 的时候，它能够触发这个画面，所以我们就这边设，加一句，在这个 button 的地方加一个 Android on click，就是在这个。button 被 click 的时候，它会执行什么样的 method？那我们就是在这里让它在 click 的时候，它会执行 send message 的这个 method。然后，好，刚刚它是说要执行 send message 的 method，所以我们就要在这个 main 的 activity 里面要加这个 send message 的 method。同时配合着，要把这个 view import 进来，然后在这边新增一个，这个是 static 的 string，就是你有什么资料要从第一个画面 pass 到第二个 activity 的时候，它就把资料传到这里面来。之后，最后就是你要新加一个 intent，就是看你要做什么事情。我们在 send message 里面。Send message 这个 method 里面要加一个 intent，然后告诉他说，我希望到这个 display message activity 的这个 class 去。所以当 user 点这个 button，然后那个 button 去 trigger 这个 send message 的时候，他就会要到这个画面来。啊，这边已经定义了说，这个 intent 就是要希望你能够跳到这个 activity 上面去。然后最后一句是在这边。啊，就是让它 start activity。好，那我们也试做一下。当它 run 第一个画，执行第一个画面的时候，它跑出这个东西，然后我们就按 click 这个 send，然后让它选到，就 switch 到你刚刚设定的 intent。之后你可以看到，它就跳到第二个画面 display message activity。仔细看一下我们刚刚设的 intent。在 Android 里面，intent 就是一个 bridge，就是许多 activity 中间的一个桥梁，它是从一个 activity 让你跳到另外一个 activity，所以可以看到刚刚这一段 send message，就是说当你要用的时候，你就产生一个新的 activity intent，然后在这个第二个参数就是你要去的这个 class 名字。塞在这个 intent 里面，到最后让它 run 这个 start activity，然后把刚刚你设好的 intent 传给它，那它就会让你，它就会执行你的企图，会执行你刚刚设的 intent。以上就是所介绍的怎么样开始一个新的 activity，然后怎么样去执行它的范例。